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小鱼儿的 AI 技术学堂。上一期呢，给大家讲了一个关于 Midjourney V6 版本的一个全新玩法。那么说要用绘图的话 ，Midjourney 是首选。但是呢，现在我们要用 AI 做视频，我们有了图片，那么我们怎么样生成视频啊？很多朋友呢想知道一些关于图片转视频的 AI 工具。那么小鱼儿呢就发现了这样一款图片转成动画视频的一个好用的一个 AI 工具。这里呢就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它的功能特别多。那这款 AI 的名字呢就叫刀墨 AI， 它的强大之处就是在于只需要我们上传一个原始视频，那它就能生成不同风格的一个动漫视频，无论是一个普通的 2D 动漫，还是日本漫画风格、像素风格，都能轻松搞定，而且效果还非常好。那么刀墨 AI 的功能呢，远不止这些，它还能将图片转为视频。我们有了好的一个绘图软件，那么就要有一个好的图片转视频的一个工具。它呢还可以将文字转化成图片，甚至还可以将一个动漫图片转化为真实的图片。那今天呢，小鱼儿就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那么要使用这个工具呢，就要用到我们的一个 Discord， 就是我们的一个 Discord 社区。这个刀墨 AI 呢，同样它也是在这个 Discord 上面运行的。我们首先要点击一个邀请链接，接受一个邀请。那么请注意，在这里呢，我们要使用这个刀墨 AI 的话，我们首先要有一个 Discord 的一个账号，因为这个刀墨 AI 呢，它也是在 Discord 上面运行的。我们需要点击一个邀请链接，接受邀请。如果我们是第一次使用 Discord， 我们可以直接来到一个 Google 搜索一个 Discord， 然后点击第一个链接进来，这时候就会来到我们一个 Discord 的一个官方版本。我们需要在这里先注册一个账号，填写必要的一个信息后呢，我们就可以完成一个注册。如果我们已经有了一个账号的话，那么我们直接点已有账号登录就可以来到我们的一个 Discord 的这个社区里面来。完成注册之后呢，我们大家就会跟小鱼儿一样来到这样一个页面。在这里呢，我们点击搜索可发现的服务器我们输入一个刀墨 AI， 点击一个搜索。那么在第一个呢，它就给我们跳出来了，这个就是刀墨 AI。我们点进来之后呢，我们需要回答一些问题因为小鱼儿这边呢已经登录过了。比如说年龄呢，我们要选择一个大于18岁。完成一些问题回答之后，我们就会来到这个刀墨 AI 的一个主页。那么我们在这个左侧任务栏可以往下滑，在这上面有很多子区可以选我们任意选一个，在这里小鱼儿就选这个。那么在这里任何真实的一个视频都可以变成一个动漫风格这里随意点一个给大家看一下，这是一个动漫风格的了。那么这是一个原视频，无论是我们的一个特写，还是我们的一些动物它都能生成这样一个动漫的效果。在这里我们提前准备一个视频我们需要在这个描述栏里面输入一个斜杠，点一个 video。那么第一次生成呢，在这里呢，我们需要同意一个条款，跳出来之后我们点击确认一下就 OK 了。我们需要在这里描述栏点一个斜杠 video， 上传一个我们的视频。视频上传之后呢，我们在这 prompt 后面我们再加一点描述，复制一下，也要用英文描述。我们这里呢是需要一个英文描述，打开把这个描述词粘贴到这个后面，我们点一个 Enter 键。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刚才小鱼儿上传的一个视频。在这个下面呢，有几个选择给大家看一下。点开可以生成不一样的动漫风格有 2D 的、3D 的，还有其他的一些动漫风格。我这边的话就选一个 3D 的一个动漫风格。那么在下面呢，我们可以选择相似度，选择更接近我们原视频或更加接近我们描述的一个选择。那么在下面呢，有一个3秒、5秒和10秒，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5秒，点击一个蓝色的按钮，开始生成。那么这样一个我们的一个动漫视频呢，就在生成当中了。在这里生成的时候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上面是有很多选择的。比如说你要生成什么样的动画
有很多种选择，大家可以选。下面呢有生成几秒，有3秒、5秒、10秒。那么如果说你生成的秒数越久，那它生成出来的效果就会很慢啊。这里一般建议大家选个3到5秒，生成出来的时间会稍微短一点。这里选择好了之后呢，点一个 Start， 它就会进行一个生成。那么这样我们一个原始图片转成动漫的图片就出来了。那除了我们一个视频转成动画，我们还可以文字转换为图片。在这里同样我们输入一个斜杠，我们一个斜杠输入，在这里选一个 GNE。那我们在这个 prompt 后面呢，可以输入我们一个描述词，比如说你想要一个什么样的画面啊，直接英文输入到里面就可以了。那我们还可以设置一些其他的参数，这些呢大家可以自行去进行一个体验探索。那这里呢，我们还可以图片生成视频。我们在这个输入框里面呢，输入一个斜杠，我们选这一个 Element， 在这里呢上传我们一张图片。这里呢也是同样可以增加我们一个图片的强度啊，输入一些动作描述之类的，点击个回车呢，我们就可以生成了。除了这几个功能的话，这个Domo AI 呢，它还可以将我们的一个动漫视频转成原始视频，生成一个真实的一个视频。这里呢，最后呢，它就是Domo AI， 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将我们一个动漫图片转换为真实的一个图片。那么这些呢，都等着大家去一个体验探索。但是最后呢，小鱼儿要说一点的是，这个Domo AI 呢，目前也只能试用一下，最后也是需要收费的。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个收费情况啊，对比一下，看一下，如果有需要的话，还是可以订阅。这里如果是将一个动漫图片转为真实图片的话，同样我们一个斜杠，点这个 Real 上传我们一个动漫图片。后面呢，大家可以增加一个描述词，我们在这后面可以添加一个描述词。我们一个回车，这里呢它正在生成当中，大家可以看啊，这里在转。这里呢，小鱼儿再给大家看一下，这是我刚才上传的一张动漫图片。在这里点开，给大家讲一下，这里面有一些风格可以选啊，大家可以看到各种风格的一些动漫风格啊都有。那你想要跟它生成不一样的动漫风格，我们可以随意选一个。那这里呢，时间大家可以选有3秒、有5秒的、有3秒的。我们生成一个3秒的啊，点击这样一个按钮呢，就可以生成了。这里一个漫画图片转换为真实图片的一个效果已经生成出来了，大家可以看一下。那这是我的一个原始图片，这是原始图片，这是它生成出来的一个效果，还是非常的接近。这里其实我们还可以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设置和参数啊，大家可以自行的去体验探索。今天这期视频呢，小鱼儿就简单的给大家分享一下。喜欢小鱼儿的，记得订阅小鱼儿的一个 AI 技术学堂，后面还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我们下期视频再见。